为了让人贩子尝试失去亲人的滋味，女孩当着他的面一枪干掉小儿子。看到这一幕的人贩子顿时悲痛不已，而女孩则抹掉了手枪上的指纹，伪装成男人开枪自杀的假象。而姐妹俩到底经历了什么才如此疯狂？2天前俩人还在咖啡厅里喝奶茶，结果2个人贩子突然来到了这里，看到对方的容颜瞬间泛起了花痴。在了解他们要去的地方顺路后，姐妹俩想都没想就坐上他们的闷闷车，可没想到俩人竟把姐妹俩带回家里。刚开始的他们并没有产生怀疑，再加上人贩子还好心的准备小蛋糕，结果刚吃2口，小美就发现不对劲，没想到人贩子竟在食物里下了迷药。意识不对后，姐妹俩打开肛门撒狗就跑，可人贩子哪能轻易的放过他们？没多久药效发作，他们就被扛了回来。等到姐妹俩从昏迷中醒来后，却发现竟被人贩子用铁链锁在荒郊野外。熬夜剪辑视频我都饿了，决定点一些夜宵来补充体力。最近我发现闲鱼有很多的省钱神券，汉堡炸鸡9块9就能买全套，真的特别省。吃喝玩乐我先推荐闲鱼，闲鱼真的太神奇了。不仅如此，还强迫他们每天接待客人，从此俩人就成为了人贩子牟利的工具，就连当地警察都是他们的保护伞。一转眼2个月的时间过去，姐妹俩也遭到了无情的折磨和屈辱。与此同时，女孩的父亲也发现不对劲，于是便赶忙来到警察局询问情况，可没想到对方竟是人贩子的保护伞。眼看问不出什么，父亲只能自己想办法，随后便来到咖啡馆询问情况，结果从老板口中得知他们乘坐汽车离开。而这时的姐妹俩也已经彻底绝望，但为了能够尽快的离开这个恶魔之地，于是小美便假装示好走了过去，没等卷毛反应，一口咬向她的格拉崩。妹妹见状赶忙拿出钥匙打开了手铐。等到黑警收到消息来到这里时，姐妹俩则趁机开着她的警车离开，但他们并没有选择从此改革换面，而是决定用自己的方法报仇雪恨。